五一假期出行遭遇堵车到崩溃，眼睁睁看着飞机飞走了。堵车是节假日自驾旅游时最让人头疼的问题之一，特别是当堵车原因不明，明明前方没有事故，道路却拥堵不堪时，更是让人无奈。这就是所谓的幽灵堵车，它常常发生在高速公路上，只要有一点点扰动，比如某个司机变道、短暂急刹车，都可能引发一连串的停顿，形成一个虚拟的堵车点。这个堵车点会不断蔓延，导致车辆堆积的越来越多，让人苦不堪言。比如今天中午就有网友因为堵车而错过了飞机，这种经历实在是让人崩溃。假期出行，安全第一，尽量提前规划好行程，避免遭遇幽灵堵车。希望大家都能有一个愉快的假期。